好，各位同学，我跟大家介绍今天的给洗衣机的工具。那一开始呢，我先讲冲击起子。冲击起子的话，我现在都是用威克士这一把才2000多块吧，非常好用，威克士。那它现在最新的是160牛顿米。我们讲这种冲击起子吼，一定都是讲牛顿米，所以这一支160已经够用，非常好用。再来就是它体积很小，蛮小只的。那冲击起子它是里面有2个铁片，有2个铁块，它会这样一直互相打击，一直打，把你的螺丝给打紧。这个是冲击起子，我现在其实我都用这支威克士的。这一支是威克士，另外一支这个叫做可以调扭力的，这个应该叫什么起子啊？就是起子机吧，还是什么的？它这边可以调扭力。然后我平常锁螺丝，我比较喜欢锁在4左右吧，它比较不会滑牙。然后有时候打那种10号的螺丝啊，底盘的话，我会调到16。这个16，你有看到这边吗？有号码有没有？其实我2只都会带啦，这2只我都会带。这一只我是拿来锁螺丝啊，有时候螺丝真的打不下来，我就会用这只去打。但其实你带一只，我觉得你带一只也就够了。威克士这一只，所以我现在主力是这2只威克士，大概5000块以内有找吧。它电池也很便宜，电池也才400-500，很好用。然后坏了就坏了吧，就1-2千块而已就丢了。这是我目前出去外面工作的主力了。然后，确实便宜好用。来，这2只威克士先放着。那我在打4分大螺母的时候，那个像这种大螺母是38、41、46，这个是打洗衣机专用的，它是4分头。你看到它这边也是一个1000块哦，它这边1000块打击。你要知道它左边右边你就其实按一下，你就知道左边右边按一下。它这边是这个是食指按下去，跟大拇指按下去，它这边有2个按钮，就可以调左右。这个是威克士的卡盛这支是400扭力，400扭力的话，拿来打洗衣机，我觉得差不多了。400扭刚刚好。然后这种快速接头，像这种，它这个4分头你要买400扭以上的，刚刚好4分头的。像这个它这个叫做快速接头了，它这个是扭力其实大概160、170吧。扭力160、170的话，你拿来打洗衣机的大螺母会打不到，很难打。就是你可能1个礼拜以后你就要回去了。有人来应征，好，这种4分头就是拿来打大螺母用的就是洗衣机的这种螺丝，知道吗？它38、41，然后最大到46。你千万不要拿这种170、180的扭力的转接头来打这一颗它一定锁不准你一定1个礼拜以后，客人就会跟你说他的洗衣机像战车一样，就松掉了。所以我们这种4分头的打这种大螺母，一定要拿差不多400，我觉得400到500刚刚好。400我还觉得有点软，但是400就已经可以把螺丝给打断了。所以我觉得400到500差不多啦，400、500。那打洗衣机的话，就3颗，38、41跟46。
你要买长的哦，你不要买短套筒哦。短的话，你插进去，它那一根铁哦会卡住，你没办法打。所以，请你这个洗衣机套筒买384-146。好，我再来介绍别支好了。这两支是米沃田的，米沃基的，这个就很贵了。这一支我好像就买6-7千，这一支也4000，所以这两支组起来差不多1万块，就太贵了，舍不得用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其实我很少用它，它几乎都放在公司比较多。差别是差在大牌子吧，我觉得它是美国的嘛，所以大家都说比较暴力。这两支很棒，1万多块，也很推荐，也蛮多师傅在用这两支的。这两支真的确实非常好用，就是太贵了，所以我就很少在用它。它是当做我公司的备用机吧，我就把它备着。再来这一支是那个威克士新出的500钮，它的型号是 WU289，这一支就500扭力了。你看它的头也是4分头，它的头有没有？它的头很粗的哦，它这个也是拿来可以直接插到你这个里面，我把它放个电池，它也是可以直接插到里面的。你看，听一下这个声音，有没有？非常有力啊！这一支好像也是2000多块吧。那这一支威克士跟它的卡森，它其实两支是同个牌子的，一个是欧洲的，然后一个是大陆的吧。我记得这个它两个其实牌子一模一样，而且电池都通用，只是那个一个叫卡森，一个叫威克士。你要挑便宜哦，我觉得你买卡森其实也 OK 啦。记得买400扭以上的，400以下我会觉得你打洗衣机就有点软了，你就觉得手感软软的，好像打不起。所以请你买400以上的。这一支是我刚买的，但其实我用这一支也用习惯了，我记得买好像也才1000多吧，1800还2000，也用了好几年了，还 OK， 很棒。这是新买的啦，就是无聊，你知道吗？无聊就浪费钱，有钱就是浪费钱。我觉得我应该不要买才对了，算了，反正买了就买。这个是法胜跟威克士，其实你出门其实带2支就可以了。出门就是一个快速接头，一个4分头。你千万记得，绝对不要拿快速接头、转接头来打那个洗衣机的大轮，绝对打不准啊！因为这种小支的快速接头的都大概就160、180，只有这种4分头的才可以400多吧，300-400。而扭力的话，一定是这种4分头才能打得紧。我平常出门就带这2支啦，就这2支出去就够了。再来介绍我还有牧田系列的。这个牧田系列我拿了2年了，后来我发现还是拿12B 小支的就够了。这个牧田黑起来有点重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原本也觉得蛮小支的，可是后来看到威克士的更小支，所以牧田我就懒得用了，我也就很少带它出门了，因为我觉得好大。这个都是这2支威克士都有维修品可以卖，就是在淘宝吧，大陆淘宝，你哪里坏了你就买哪里嘛。现在我用了半年，也都没有坏啊，很好用啊，很顺。然后，因为我们出去真的就是工具不要太多了，所以 OK， 我就洗衣机，我一定是带这2支出去。好，我再来看还有什么嘞？
高压清洗机哦。高压清洗机，我们还是一如既往的用 ETQ 这个牌子。你等我一下，去拿一下。其实高压清洗机就是你家里有的话，我就觉得不需要再买了。啊，如果你没有的话，你就买 ETQ。啊，这台阿萨希哦，是以前也不知道为什么大家洗衣机师傅就用这一台，我也觉得很奇怪，所以我就用这台阿萨希。可是后来发现它还是太重，又重又大，所以后来我就换了一台 ETQ 了。ETQ 1600，我现在懒得拿出来了，你们就自己上网找一下 ETQ 1600小台。那它的压力巴数在100巴，100 bar。我们看那个高压清洗机，我们都是看巴数，或者看 PSI 100巴大概1450 PSI 吧。啊，你要换算公斤数的话，100巴就是100公斤，没有100巴好像10公斤，对了，应该10公斤吧？没有，100巴等于102公斤，我有去换算过，102公斤每平方102公斤，对，1平方每平方102公斤，所以你看那个清洗机，它有的是显示公斤数，就是它水压出来多少公斤，或者是说它的出水量是多少巴，反正我就把它理解成100巴就是100公斤。大概是这样子，就它的出水的压力。然后洗衣机的螺母套筒，洗衣机螺母套筒就是384146。啊，这两个38跟41，绝对是80%以上的洗衣机呢都会遇到，就是你到外面几乎就是3841。啊，这一颗最大颗的这一颗46哦，几乎在20公斤以上的会用到46，20公斤以上。你不要说，我建议也还是买一颗啦，不然你到时候去没有这一颗，你就很麻烦，哦，你就白跑一趟。所以，请你洗衣机的套筒买384146，这三颗就是现在所有洗衣机的套筒了。哦，它是拿来打洗衣机里面的这颗大螺丝哦。384146，还有嘞，4分电动起子，那就是4分的冲击起子。卡盛或者是威克士，这两支其实已经算是最便宜了。为什么会用它哦？是因为它们的电池很便宜啊。我现在已经几乎都是用威克士系统。如果你是木田还是 Milwaukee 的，还是什么德伟的，它电池这一颗，如果是那个40 AH， 20V 40 AH， 应该算是40，就 4.0 啦。对，这是 2.0 的，4.0的他们大牌子一颗要2000多块吧。然后卡盛跟威克士的4.0大颗的一颗也才1000多。你再便宜一点的话，900多吧。这一个如果你从淘宝买，可能才600多块而已。但是你买那个大牌子，木田、Milwaukee、Makita 那个 Milwaukee 德伟的，像这一颗2.0的，可能也要2000哦，1800、2000。所以你用威克士。对我来说，我觉得最省成本的应该是电池啊，它电池真的很贵，所以为了电池，我就干脆就全换威克士好了。它威克士用了2年的吧，我觉得确实还蛮耐用的，也都没坏掉，很好用了。毕竟比那个仿的哦还安全多了。它这个电池里面会有一些保护机制在，比如说。什么防断电啊，防什么温度啊，检测温度啊什么的，原厂还是比较放心的。所以建议大家就买插进去就好了。来插一次看哦。那这个头对不对？把它往上提，你就可以把它抽出来。哦，那现在快拆就是你可以直接插进去了。
我看这只是不是快拆了，应该是快拆吧？哎，对哈，你就直接这样就可以插进去，然后再把这个头往上提，再把它拉出来，这样就很方便。所以我是建议工作的话，还是买一个原厂比较好。再来就是洗衣机的拉玛，来，这个洗衣机拉玛，这个上面写的是100S45C，我记得这好像是4寸的吧？你洗衣机你不可能没有拉玛了，你一定会遇到需要用这个拉玛来拉内筒，所以这个是必备的哈，你一定要买一支。它这个网址上面都有，或者是说你就直接找一下，就洗衣机拉玛，好像有6寸的吧，3寸、4寸、5寸、6寸好像都有。我这应该是4寸的，上面写100S45C，找一下这个大陆啊，对，这边有写4寸哦，我看到了，这边有写一个4，对吧？4寸的，这个4寸的我觉得就够了哎。我这一支好像用了好多年了，5、6年了吧，从来没换过，就是一直就是它4寸的，然后好像也不挑洗衣机啊，我什么都是用它来拉，就买4寸就好了。再来是洗衣机的拉钩，这2支很重要哦，这2支一定要买哦。那你可以买20公分的长一点的，那它可以勾你的那个洗衣机的盘子，它最主要是要让你勾洗衣机的盘子用，然后它还有很多附加价值的，你可以拆冷气的时候，后面那个卡扣打不开的时候拿进去勾一下，它也可以帮你勾开啊。你可以买长一点的啦，20公分。啊，我是已经习惯这种10公分的，我用太久了。所以这2支，会建议你一次买个5、6支哦。5、6支，它是消耗品，然后它不是因为它会断掉，而是说你每次洗完很累，你可能就会送给客人。啊，送给客人，你想要回去再拿它半小时，好累哦，就不想回去了。所以买个5、6支当 UB， 一定要它啦。你没有它，你有时候那个洗衣机中间的圆盘你拿不起来，很麻烦，所以要有它。然后暴龙钳为什么一定要呢？就是因为你在拆螺丝的时候，你遇到螺丝滑牙的时候，你就一定要用暴龙钳把那个螺丝给转出来。哦，暴龙钳转一颗螺丝大概2、3分钟的事吧。你不要用什么钻的、打的、扣的、磨的、烧的，麻烦啦。你就暴龙钳一支，就直接插上去一转就开了。哦，暴龙钳它的名字，它的厂牌是 Engineer， 日本 Engineer 哦。它的那个头，它这个头这边是直线的，你有没有看到？它跟平常的不一样，所以它这边有一个，它这边其实是有个凹槽的，就让你专门夹螺丝用。啊，外面有很多别的厂牌的，什么黄色、蓝色、绿色，没有黄色、蓝色、黑色、红色。夹螺丝的厂牌很多，可是我会推荐暴龙钳日本 Engineer 的是，因为它真的比较好夹。啊，其他的这个其实有仿的啦，大陆出的啊，什么出的就很难夹，你知道夹不起来。所以请大家买暴龙钳就买日本的 Engineer 这个牌子。哦，你就直接你在网络上打暴龙钳，然后你看到绿色这一支就 OK 了，应该就是8、9不离10。然后你再看一下英文哦，上面写 Engineer。我会准备2支啊。这为什么还会再准备一支尖头的呢？因为有些洞比较小，你必须要这样插到那个小洞里面去转它可以插到小洞里面。这一支大支的就插不进去啊，对吧？这个头比较大，所以我出门我一定会带2支出去的，有2支，然后
你不会为了一颗螺丝拔不起来你就回家了。哦，所以我一定会准备2只，这应该是洗衣机师傅的必备吧。你没有暴龙钳，你根本洗衣机头坏掉了，你就不用洗啦。所以我会带2只出去，很节省时间。再来就是内6角跟外6角。我们洗衣机这种套筒哦，7号、8号、7、8、10、12、13。7号是遇到有一些真的很特别的，哪一台忘了，反正也是日本的，30吗？还是富士康还是富士通？忘记了。7号有几率遇到，很少了，但是准备一下，你没有7号，你搞不好就白跑。那其他8号、10号、12号、13号、80、12、13。8号的话是，你的那个洗衣机旁边，它有时候洗衣机旁边的螺丝是8号螺丝。我找一下这边有没有8号。好，这个好像是8号。那洗衣机旁边有时候是8号螺丝啊，这8号。然后10号的话就是它洗衣机下面的锁你铁桶的螺丝，这一颗，你有几率在外面遇到，就是它下面铁桶锁的是这个10号的螺丝，你就一定要用10号把它转起来嘛。如果你发现那个螺丝都生锈了吼，请你不要用电动去打，你一定要先用一根杆子喷 WD-40，慢慢的去转，把你那个生锈的慢慢转，把它转松哦。当你发现连转都转不松的时候，也不要转了，就放弃回家，因为这个头真的很容易断啊。它有时候就锁4颗，你断1颗3根，搞不好还可以撑。就很奇怪，有的人就是再试试看第2根，所以就是一次断2根，那一台就报废了。所以你看到生锈了，我会建议生锈螺丝就不要去打了。如果你真的要想要帮它拆就拿一根10号套筒，用手去慢慢转。上 WD-40，慢慢转，被你转松了以后呢，好，恭喜你就救了那一台洗衣机。你全转出来，请你帮他换那个10号的新螺丝这个虾皮上面有在卖，你就去虾皮找洗衣机螺丝就好了，关键字叫洗衣机螺丝，你就买1支。然后这个10号套筒，来。再来是呢内6角这一支是5号吧？我看一下对，这一支内6角是5号，5号。所以呢，10号套筒跟这一支5号的内6角，跟这3颗大螺母，你基本上呢，你就可以把所有的洗衣机给洗干净了，应该是不可能再遇到还没拆的。但是我最近有遇到8号的螺丝，所以现在我再多加一个8号，8号套筒跟5号的内6角，跟46号这个套筒，这3个其实占5%而已吧，很少见。但是这3个你也一定要有。然后呢，3841这个大概就是90%，几乎都是3841这2颗套筒。再来5%吧，就是10号，应该10%哦，10号套筒。所以呢，3841跟这个10号套筒，你大概就可以洗所有的洗衣机90%以上吧，90%以上，几乎就是这3个。那这个8号跟5号跟这个46就占大概，我觉得就占大概100台，顶多5台吧，遇到5台。但是你也一定要啊，所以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就这6个东西。这6个你就可以把全台湾的洗衣机呢全拆了。好，接下来我再对，现在都要开始拆它下面的那个下水盘。下水盘它的特工，这是第一个
它夹下水盘的特工，就是把它下面那个铁片把它夹起来。这一支是特工啊，但是我觉得它不好用的原因是它的后面这边太小太短，所以每次你看我在这样抓着出力的时候，我都觉得手很酸，就不好用。那这一支的话，这个叫做虎头钳吧，还是什么的？平头钳还是虎头钳？它这一支呢就比较长了，所以我手可以伸到大概再过来一点。那借助杠杆的力量拆，我会觉得我手轻松很多。那可是呢，这一支拆下边这个包边下包边也蛮多师傅在用这一支的，所以你们也可以买一下这一支。虾皮也有在卖，找一下。啊，我个人比较习惯这个虎头钳平头钳。然后最近网络上又新出了一支，我找一下。网络上又新出了一支，也是专门拆下面包边的，忽然不见了，不见了，不管它。然后呢，它这个的头是17号吧，我记得是17号的头，是17。对，这一个那个三角拉麻，它的头是17号所以你要用17号的头去转它。它这个其实它这个是一整套的，这个加这个套筒，然后再加这样子，再加这个拉麻，好像才700还是900吧。那个网址上面都有你们就可以看一下网址。再来就是还有一些比较个人的小物吧。我的磁铁。来，这一支磁铁一根它可以拉长。就是当你在洗衣机，你螺丝掉到洗衣机桶子里面呢，你可以拿这个磁铁伸下去，把它吸起来。这磁铁很好用了。有时候你洗衣机那个它卡得太实了，你手也伸不进去，那你就拿这一支进去把那个螺丝吸出来。我会觉得这支很棒。有那种软的什么都 OK。这个前面还有灯。你可以把它转紧它还有那个照灯的功能。这一支也才100多块吧，我会建议准备一支。然后再来是还有什么呢？大概就是这样子而已了。还有什么 ？OK， 我是用恐龙191因为 WD-40我觉得好贵所以恐龙191，然后小罐的就买一罐，就随身放。WD-40我也有就懒得弄了，反正便宜的有花就好了。那洗衣机的工具大概就这样。再来就是一个刷子了。你买刷子要买上面有握把的这个拿来你可以刷内桶，然后刷洗衣机的桶，很好用。你不要买没有上把的你手要是这样直接下去，你在刷的时候脏东西会粘到你手上，你会觉得很不舒服。所以请你买有握把的，这样刷很 OK。然后再来还有什么呢？我看我常用的还有什么，就大概是这样吧。这个套筒螺丝就是这个洗衣机的套筒，你可以买个3、5个，可以拿来备用。还有螺丝也是一样买 N 几它那个公分大概 LG 的大概2公分吧，我觉得2公分应该是通用的，就是你可以锁洗衣机的上面的上盖2公分，差不多20 mm。对，它那个应该单位是 mm，19还是20我觉得20 mm 刚刚好，你可以锁上面的上盖，然后你也可以锁旁边跟后面的螺丝，20 mm。再来就是磁铁
磁铁的好处呢，就是你在锁的时候，这个磁铁一个也才7、80块吧。你在锁螺丝的时候呢，它的螺丝比较不会掉，不然你每次在锁螺丝，它一直在掉螺丝，很麻烦的。你看这个螺丝就直接锁上去了嘛，对吧？不会掉了，对不对？所以磁铁买一个啦，不然你每次都在掉螺丝，哦，你光剪螺丝就剪不完了。你看哦，这样转它都还没有掉，所以这个磁铁买一个了，哦，套上去就保证工作方便，不要说没螺丝来用。还有，哎，我记得还有一个啊，这边这一套100块而已，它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，就是很简单的一个螺丝，就是一个它有卡里的功能，你可以这样一直转。那为什么要买一个扁的呢？因为真的有时候你洗衣机哦离墙壁太近了，啊你我们这支工具又伸不进去啊，太长了，所以我会拿这支小支的哦，直接插进去这样去转它。啊有这支很方便啊，你会发现真的很多时候没有它不行。啊你要伸到洗衣机里面去转还是怎么样？有一支这个也才100块啊，我是买2包了，这个非常好用。好，今天洗衣机的工具就介绍到这边。我靠，我讲了半小时了。因为上次有人问我说，2024年，那2025年的工具怎么还差那么多？那我今天就特别介绍这些我平常在洗衣机的工具，然后你们可以跟着你们的需求去买啊。然后我不是说非买它不可啦，如果你们家里有电动的，我觉得就拿出来用嘛，对吧？你就不用再浪费钱了。像可能有的人家里就是已经有，比如说像这种的电动起子啊什么，我觉得都 OK 啊，都可以用啊。因为洗衣机，如果你要拿手一直去转哦，那螺丝太多了，你会很浪费时间。我们洗衣机大概都抓在1个小时吧。1个小时左右，哦啊，你超过1个小时，你的时薪就会降低了。你2个小时，当然就降一半嘛，对不对？你一台骑2000，1个小时2000，跟2个小时赚1000，赚2000，那当然就是折一半啊，你的时薪就变成1小时1000，对吧？啊，如果你1个小时里面用最快的速度去把它洗完的话，当然你的时薪会提高啊。好，那今天我就介绍到这边吧。我看应该就没什么工具，还有什么呢 ？OK， 好，没有了，谢谢。今天工具到这边，2025年最新的洗衣机工具介绍，好，谢谢。